Hello， 大家好，哎，又红灯了。OK， 然后今天是2023年的10月26号啊，今天礼拜四，哎呀，明天还有一天，就明天期中考试的，也不知道是学校组织的还是这个老师的个人行为。现在好像别的班都没有通知所谓的期中考试，就我们班说期中考试，搞不好也是考单词啊、考语法这些东西，不好说。也许会考一个小文章吧，特别配。最近我嘴巴呀特别灵。我说要去租房，我说可能明年不想租这儿了，结果呢，哎，这边房子就直接现在啊，你明年不租了，那你现在就别租了。哎呀，然后我昨天呢，我想的，我操，这下去钱不够用啊，我操，这怎么弄啊？搞不好要卖家当了，你知道吧？我想象，我操，我有一个2000块钱的相机，知道吧？我想让他把相机卖了吧，我操！然后我去那个网站上看，输入我相机的型号，然后呢，他给了个报价，他妈的2000块钱，就卖200块钱，我去，哎呦，我不卖了，我操！他妈的我2000块钱的相机，他报价只报200块钱，我操！我太你妈恶心了，我操！哎呀，我一气之下我就不准备把这个网页关了，你知道吧？但是昨天我看到一个重磅消息啊，就是我现在这个镜头的重磅消息。哎，怎么回事？我的然后看今天油价啊，36毛5，油价36毛5还 OK。哎呀，如果搬到这个 Queens 了，就没有这个油价了，都是3块9啊，4块的，我操！对，哎呀，突然打断了我的思路了啊！就是我看到一个什么重磅消息呢？昨天记住了啊，昨天是几号啊？昨天是25号，10月25号。我昨天我们老师请假，哎，休息。然后我呢做了一天吧，也不到100块钱，他妈的太惨了。就是我昨天看到那个曼哈顿的司机说，哎呀，我今天这个载人才90块钱，我说我送餐也差不多啊，这感觉像载人和载客人和送餐现在的价位一样了。OK， 这是题外话，重点是重磅消息，什么重磅消息呢？我心心念的这个大疆 Pocket 3 Pocket 3出来了，昨天出来的，记住昨天出来的啊，大概也就是10几个小时之后，我在全网，因为我首先是在这个卖相机的网站看到了这个消息，然后我就搜索全网。油管上面、B 站上面、短视频平台包括抖音、TikTok， 全部好像大疆你看起来比较低调啊，它一般广告做的也不多，但是这一次呢好像有点像，但是呢这次不是有点像，是完全不像。傻逼，我操！傻逼，看到没有？只要一个傻逼他不动的时候，后面有4、5辆车开始猛逼喇叭。哎呀，然后呢，他就是一点都不像。就是悄悄的进城打枪的不要，他一点都不像，他低调是很低调，因为低调到我是10个多小时之后才发现这个消息的，因为在亚马逊啊这些购物平台还真没有，在那个哪个平台有，在那个 Best Buy 有 ，Best Buy 开始要预购，它还没有现货。哎呀我操，我一看我操，这个不像话吧？这个我为什么说他低调呢？是因为我10几个小时之后才在有些平台发现，因为他们做广告。为什么我又说他这个悄悄的进城打枪的不要呢？对，我第一个说的就是悄悄进城打枪不要，第二个就是说他又同时非常的，就是用这些自媒体做了很大的宣传，包括简中、繁中、英文啊，其他语言我还没有看到，反正你就看到吧，所有的平台基本上在自媒体都在同一时间，前后1、2个小时发布了测试 Pocket 3的，就是这个的短视频吧，就统一的。我的天哪，我操！你要知道这个规模很大的哦，这个规模可以说。在就是你喜欢拍摄这个圈子的话，这个规模就算是很大的了。这一点都看不出来，它很低调，你懂我意思吧？包括你看那个，包括他的那个官方账号都在直播，昨天直播1天了，我操，都在直播卖货啊！我操，这不得了了，我操！哎呀，心心念念的这个 Pocket 3出来了，怎么就出来了？包括英文的，包括油管，包括这些 TikTok 上面这些主播都在推啊，每天。关键的一点是我看了很多这个自媒体的说法。他们拿到这个机器吧，至少是在1个月，最长的我看到好像有3个多月的，我操，就说明这个产品起码是在今年上半年就出来了，今年10月份嘛，3个月5月份，大概在4、5月份这个产品就出来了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整个夏天他们提供给很多的中文的、简中的、繁中的，包括英文的一些外国的这些博主自媒体，供他们在外面拍摄测评，知道吧？然后统一在昨天晚上10月25号吧，我不确定是国内的24号还是25号，反正就是昨天，反正我是昨天看的，统一发布自己的评测视频啊，全部都在做开箱。我操！我一搜一下 Pocket 3，这个随便就是起码有几十个这样的视频都在开箱，都在评测，而且做的比较深的，就是拿的时间比较久的，有做什么那个很细的评测。哎，我从这下了吧，然后就下高速了。哇操！全部在做评测，老外的也做评测啊，英文的、中文的，包括繁中的啊，全部都在做评测。哇，太牛逼了！我操，这一波是吧？来的悄无声息，但是呢规模巨大，我操！哎，这是一个很好的消息 ，this is good news。但是 but 他娘的，老子没钱，哎呀，老子要租房子，
要配这个配那个，我老子没钱了，我操，买不起了。它是这样子的，今年呢可能涨200块钱。我当时买那个 Pocket 2的时候，当时是我忘了是399还是499，我大概花了500左右买的，你知道吧？然后这次的一般配置的是599起，这个套装呢是600多少？669吧，好像是669，加上税大概700左右，700左右吧，差不多700多块钱。哎，那我要我买肯定是买套装了，我不可能买一个减配的，因为它的电池和那个第2代又不能通用，不能通用的话，我买的对不对？我这个手柄电池又不能那个，他们这个水坑还没有人来治啊，已经多少天了已经，对吧？那我必须要买一个那个套装了，是吧？那700块钱哪有那么容易啊？那我手机我都舍不得更新啊，我手机这个破手机电池已经不行了，一天要3充4充了，我操，我都舍不得去换700块钱换一个新手机，你说我。哎呀，舍不舍得花700块钱换一个新的摄像机呢？但是我呢确实比较奢侈，人家用摄像机是干什么呢？是进行再创作，人家是要卖钱的，就是用来这个赚钱的，知道吧？人家是用赚钱的，差不多拍几条视频，做几个剪辑，起码这几百块钱的这个成本能回来。那咱们呢？咱们就是用摄像机吧，用来当行车记录仪的。人家行车记录仪几十块钱一个，最贵的也就200块钱一个。那咱们呢？我操，一个摄像机600-700块钱当行车记录仪，我操，这他妈够奢侈的，太他妈奢侈了，我觉得他娘的。但是我喜欢这种感觉，这个我觉得最好用。行车记录仪吧，它确实是很方便，而且呢前后都能记录。但是行车记录仪的画质不咋地，声音也不咋地，它只能做一个能够看得清的证据的视频，它并没有就是说拥有摄像机那样的画质，并没有那种摄像机的画质。哎呀，这次 Pocket 3呢更新了一个什么东西？别的什么自拍模式啊、美颜模式啊，这东西我都不 care， 我都不在乎。我最在乎的就是夜视那个就是晚间的拍摄能力，夜间拍摄能力。因为 Pocket 2的时候，大家有兴趣翻一翻我之前晚上拍的这个视频啊，那个灯光啊，惨不忍睹，一会儿红，一会儿绿，一会儿黄，一会儿蓝的，他妈的跟他妈阴间似的，那个色彩偏差太严重了，你知道吧？他妈就不想。然后呢，据说这次把它那个CMOS 呢变成了1英寸的，1英寸的话就相当于卡片级的那种这个东西了。但是卡片级你知道，卡片级的晚上呢也不会太好，你知道吗？但是呢，相对于之前的第2代的版本来说，那好，那起码要好不少，起码。妈的，救护车！哎，那个车咋过去了？我都没看见，这个车怎么就过去了？哎呦，小老太，那个他改了那个他的那个用了1英寸的 CMOS 了，所以说晚上的我看他的很多的样品视频啊，包括有很多人的晚上测试的视频啊，确实晚上的亮度、感光呢、画质呢都提高很多。然后，但是我感觉那个灯光吧，还就是说你看不到那个红的一片、绿的一片了，但是呢，它周围那一圈吧，还是不是特别够清晰。但是我不知道，因为我手上没有机子，等我什么时候拿到机子了，咱们晚上出来是吧，就可以拍一拍晚上送餐是什么样的。哎，起码能拍得清楚是吧？起码能拍得清楚。哎呀，我操，这个一个非常好的消息，但是呢，哎他妈的没钱买呀！哎呀，怎么没钱买呀？我之前就说，哎呀，要攒点钱了，搞不好要买这个要买那个了。结果本来想这个年底换轮胎的，轮胎钱也没有，轮胎钱少说也要700-800、800-900吧，对吧？轮胎钱还要换，然后又他妈要买这个买那个，啊他妈的烦死了，没有钱呢。哎呀，我觉得还不错，他那个。哎呀，没办法，昨天我一看到这个消息，我一想就兴奋，一兴奋吧，我就晚上比较晚睡了，差不多也到1-2点睡了，我又他妈失眠了，哎呀，很棒，哎呀，我觉得什么相机啊，什么东西，我相机卖不出去了，哎呀，他娘的砸手里了，所以说大家千万不要去买相机啊，相机折旧率很高的，你随便买一款相机，你过2年之后，你的折旧只有10%啊，就比如说你买一款2000块钱或3000块钱的相机，你2年之后它能卖，你当然你可以到二手网站买啊。但是你一般卖给这种店家的话，基本上都是10%，就只有10%，就比如说2000到3000的，你只能卖到200到300啊，好惨的。然后呢，这个二手商呢，他稍微清理一下，又翻一倍去卖。比如说你300卖的，他呢可能翻到600-700，再去卖一个二手价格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去去eBay啊，你也可以自己卖一个700-800一个二手价格。但是呢，这个价格呢，这个不一定有人买，你知道吧？我要在哪儿找一个车位呢？就停这得了。好了，下课聊了，拜拜。Hello， 现在是2点42分啊，今天又提早下课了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回去了。
你知道现在温度多少度吗？现在温度手机上显示的是25摄氏度，车里面是27摄氏度。现在是10月20，他妈的多少号来着？10月26号，10月见底了，还有27度的温度，我操！不过今天不会持续太久啊，差不多礼拜六就降温了。礼拜六能到27度，礼拜六也到27度。礼拜天、礼拜一开始降温，下礼拜二降到11度，礼拜三9度这个温度啊，下礼拜四10度，下礼拜五13，下礼拜六15，我操！什么玩意儿这破地方！哎呀，这地方房子很难租啊，这到月底没有房源呢，都没有，现在打广告的都没有了，我操！咋他妈租啊？我操！去哪儿租啊？哎呀，我跟你讲，有一个笨办法，但是呢，这个方法呢，概率会很高，概率也不是会很高吧，反正就是概率会比你现在等要高那么一点。什么办法呢？就是你呀，就写他妈的几百个那种信封或者纸条子。然后呢，你就写啊，我是一个学生，我想在这附近找一个房子啊，单房就行，我没有什么不良嗜好，也不养宠物，是吧？然后呢，这个我的要求是什么？价位啊，什么大小啊，是吧？然后呢，就在学校这附近，东南西北8个方向啊，只要是小区，只要是房子，你就挨个塞他的信封，塞他的门缝也行。你就这样说吧，你在这投他妈100个，咱不说100个，咱就夸张点说，咱投1000个，怎么着也有10个人回你吧？说就100个信封里面，怎么着也有一个人回你吧？是吧？万一碰到一个呢？当然这个呢，你最好用英文或者和中文一块写，是吧？哎，然后呢，每家每户你就去把东西投进去，总有一些人他愿意联系你，然后说啊，小伙子，我看你也是挺主动的一个人啊，你过来看看房子吧。哎，这不就齐了吗？但是这样的方式比较笨，而且呢需要成本，也是你写几百个信封也是很累的。打印的话也 OK， 但是对打印的话也行，但是这样的话，我觉得这个有点像以前那种销售也就这样的，比如说你有个传单要发，是吧？传单要发，然后呢，你就挨家挨户的就去塞信箱、塞门缝，是吧？这是一个很笨的办法，没办法。但是这个东西呢不好说，哎呀，就是我能想到这个方法，但是我可能自己做不到这个方法。也许你能做到这个方法，也许有人就用这个找到了比较好的房子啊。但是房子也难找。哎呀，不行了，现在长期不带饭，这个好像不顶事儿啊。不顶事儿，我感觉下礼拜我还是要开始多少带点饭了。不带饭的话，这个不行，我操！这天天8块9块这样花的话，哪他妈那么多钱带呀？我操！还是要做饭。还有个事儿就是，还有什么事来着？突然忘记了。哎，是做饭，然后找房子，还有一个什么事来着？操了吧！现在对，明天考试，我明天考1天。哎，那明天考1天是什么概念呢？就是说，明天考1天是什么概念呢？就是说明天第1节课考试，第2节课考试，第3节课也考试，考那么1天。哎呀，考完1天之后呢，礼拜5、礼拜6、礼拜天、礼拜1都休息。礼拜2呢有个面谈，不是面谈，就是one by one，就是跟老师聊天，就10分钟。我觉得这个，哎呀，这个意义不大嘛，听不懂嘛，是吧？咱那个听力口语又不行，我操，写是能写，但是呢听力口语不行，导致我很多东西我整理不出来。没办法，练呗，这个是吧？你总要面对这些东西的嘛，你不面对这些东西，你咋整啊？啥意思啊？咱们去打球吗？今天？想去打球了，我操！打球去吧，今天，操他妈的，死不了就要干的，打球去吧，今天去打球去。今天呢身体怎么样？我只能说我的这个地方呢，我不确定心脏到底有没有问题，反正我感觉我呢很大的概率有这个叫什么来着？叫胸廓出口综合症。意思是什么呢？意思就是我的这个神经血管呐被这个肌肉啊什么东西给，就是说被这个肌肉和骨头啊给压住了，导致我稍微这个心脏压力稍微有一点大，就是跳得快跳得大的话，就会导致没有信号。现在操，什么情况？没有信号？这什么破地方？居然没信号？就是我的血液循环突然就是增大，血管增粗的话，就会导致我这个就跟那个我昨天形容成为一个就是水管，你浇花的那个浇水的水管，你被车压住了或者压了一下，它的整个就导致你心跳忽然的就非常快，非常快，而且呢你的心脏呢永远就是会被压缩，甚至随着你的肌肉神经的萎缩，你的这个手臂这边可能就会失去知觉还是怎么样的，我不知道。反正现在医生到现在上个礼拜6拍的片子，到现在还不给我打电话，也不告诉我结果。这帮医生也是妈的，哎，我觉得是商业化的医生吧，和商业化的老师、商业化的这些人，我感觉不太好，因为他们都一切向钱看嘛，懂吗？你没钱，在你身上没有利益可得，那你肯定是放在最后的。
啊，它不会说你永远不会成为一个优先考虑的一个项目。哎呀，动作要快是吧？所以说我觉得他，哎，也没给我一个说法，到底。但是你看我现在是身体还 OK 的是吧？现在也没有感觉到，就是胸口还是有不适感，这种不适感我说不出来，就是感觉你的心脏这块啊，以前是一块布盖着，然后呢上面还压了一块石头，现在呢是你的这个胸口上啊，感觉有一只手握着，但是不是揪，是轻轻的握着，然后呢时不时给你掐一下，时不时给你扭一下，哎，就是这样的感觉，不是很严重，但是呢你能感觉到啊，这样的话就感觉，哎呀妈了个屁的，就是感觉始终好不了的感觉啊，哎呀，关键是个叫逼喇叭是吧？哎呀，就是这种情况，哎呀，头疼。今天打球去了，我他妈的！明天考试的时候别他妈发病就好了。哼，昨天没有运动，所以昨天呢很晚睡，昨天2点钟才睡，睡到2点钟3、4、5、6、7，睡到7点多，就7点多不到6个小时，还他妈去运动，不管了，去打个10分钟吧，怎么着也得打10分钟。不相信了，妈这个逼的，我操，这身体怎么会这样呢？我们家也没有出现过这样的病症呢，是吧？我们家心血管有，糖尿病有，是吧？甚至脑部的疾病有，但是这种压神经的疾病，我操，我们家真没有，我还是头一个。哎呀，看来咱这个基因也不是特别好啊。哎呀，这个东西基因也不是特别好啊。这个基因好不好啊，跟传不传呢是2个问题，懂我意思吧？有的人呢，他呢基因不是特别好，但是呢他就有这个，他就能传下去。有的人呢基因特别好，是吧？又聪明，长得又帅，又活得漂亮，然后呢又聪明，但是呢他传不下去，他就活他妈一代，活完这代就拜拜，就跟这个世界没关系，是吧？有些人呢，哎呀，操，这他妈堵车，今儿哪都堵车，今天这礼拜4，为什么这么堵车？哎呀，哪想去打球呢？这个我进不去了。哎呀，我现在胎压都38、39了，温度太高了，27度，我它也不是特别高啊。哎呦我这，哎怎么着啊？我要往右拐呀，给我一个位置啊。明天考试还不知道怎么着呢，很多语法什么动名词啊什么都忘了个一干二净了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填了，写作文也不会写。亮着灯了吗？我操，走啊！这他妈操蛋的，我操！哎呀，对，我又回到早上的话题了。哎呀，我的 Pocket 3呢？我的 Pocket 3没钱买呀。我想办法，我挤一挤，是吧？我挤一挤，我怎么着我也要在1个月之内，我想办法把这个买到手，看一看，行不行？咱们想办法挤一挤，节衣缩食啊，节衣缩食，不再浪费钱了，这边堵车都堵得不行了，哎呀，还是往这边走吧。打球去喽！今天咱们这个月哎呀还要他妈的租房子，我操，这他妈操蛋！咱们节衣缩食，把谁给我发信息 ？Opportunities。节衣缩食，把这个大疆这个摄像机给买了，不就700块钱嘛！我操，咱们抠一抠，看能不能抠出来。我感觉都很够呛，我现在，哎呀，收入太少了。如果我1个月能有3000块钱的话，我买一个这个东西，我觉得我没有任何问题。我1个月买一样这种，我就说我如果1个月能保证有3000块钱的，除掉开支之外，我1个月能买一个大概能买一个500-600块钱的东西，是吧？现在不行，现在很够呛的。你比如3000块钱的，2000块钱都他妈的在这很够呛的，对不对？你一个礼拜能几个钱啊？400-500块钱，最高也就500-600块钱，对吧？500-600，就算400块钱，400，就算500块钱吧，咱们折中，是吧？4个礼拜，1个月4个礼拜也就他妈2000块钱，2000块钱也就够开支了，一点都剩不下来了，怎么扣啊？哎呦，我现在能保证我1个月3000块钱都保证不到，太他妈惨了。哎呀，确实好。
因为到下个月差不多是我拍视频的21、22、23，差不多3年了，3年了，他妈的，我为什么别人生活过得有滋有味的，咱们的生活3年如一日，不止3年如一日，3年又3年，3年又3年，3年又3年，又如一日，哎。你会发现你看我第一个视频或者就是头几个视频，你会发现我那个时候跟我现在没有任何区别，没长进，我操！你说这人活到这个时候越活越丑，哎，越活越丑了，我操，没长进，我操！但凡有点长进也行，有点长进没有？我头疼死了。哎，行了，我打球去了，今天看看身体能不能扛得住，做一下测试。啊，好了，先到这儿，拜拜。